经常生病的体育老师辞职了，为了庆祝他终于不用带病上课，我们决定一起去露营。甜筒师傅负责美食，他们就负责吃吃喝喝玩玩。说实话，我还真挺佩服他的，辞了一份非常稳定的工作。看来这颗自由的心终于冲破了防线。美食都准备好了，放到我新买的多功能野餐篮里，自带餐具简直不要太方便。还有女生出门必备的小梳子，以及折叠小扇子，防晒驱蚊就靠它了。今天这个天气不冷不热，简直太适合露营了，赶紧把好吃的都摆出来。还有垃圾桶也不能少，再来自制一份夏日特调。开呛了，开呛了！吹着微风，吃着美食，人生不过如此嘛。还有湖边麻将局，氛围感直接拉满。果然，大自然才是城市内卷唯一的解药。快乐有时候就是这么简单。